这种鱼的肉质虽然一般般但是鱼头拿来吃一点都不会比石斑鱼差。Hello， 大家好，我是老导镖哥。早上的7点半啊，又是准备出海去捕鱼的一天。今天依然还是要去外海啊。上一次的外海收获还不错，然后看一下这一次的收获怎么样吧。准备把东西准备一下，收拾一下就出发过去外海了。希望这一次渔获多多。刚下到船上这边呢，去信海的渔船已经是出发完了，只剩下2、3艘要去外海的渔船。然后我们再等一下其他的伙伴，就可以把机器启动一下就出发了。刚把机器启动了，然后太阳也是下山了，准备过去拉网了。现在风也是有点大了，希望这一次渔获多多。这边海鲤鱼也来了一条啊，这条海鲤还是挺肥跟挺大条的。这个季节的海鲤鱼相对会肥一些，但是数量不是很多。海鲤鱼比较多的季节是在休渔期的时候，但是我们没有出来捕鱼，所以就网不到特别多的海鲤鱼了。不过今天的加吉是真的大，今天晚上这一片晚霞是真的漂亮呀，感觉现在船摇晃了不少。不过能连续的来渔获，再摇晃也没问题呀，小心一点就行了。最近桌上的这种大海星还是比较多的，听说有的地方这种大海星是可以卖钱的呢。是我们这边的大海星为什么没人过来收一下？哦，来了一条大货哟！
这种鱼的肉质虽然一般般但是鱼头拿来吃一点都不会比石斑鱼差。这种鱼的学名叫做披肩藤我们这边一般都叫它尿兜鱼。价格也是不贵一般都是卖25块钱一斤，好像也一直都是这个价格吧。加急，哇！这条大货越看越可爱今晚拿来火锅绝对挺不错。又是一条海鲤鱼，海鲤鱼的做法很简单要么清蒸，要么就煮一下酱油水，味道就一级棒了。用太多繁琐的做法反而体现鱼的鲜味。肉质呈这个蒜瓣肉也煮出来是有一点红油的，有一股海鲤鱼特有的香味。这边倒是连续的来小剥皮鱼而且今天的小剥皮看起来是挺肥的。这一条是香头今天的香头也是比较少。香头的季节一般也都是在休渔期的时候，大香头的时候就要天冷的时候。这样子的加急就算是比较大条的了，再大也大不到哪里去了。因为加急本身长不到特别大条不会像真鲷那样子，最大估计也就1斤左右。太小条的就放回海里面再长长因为这个季节那种小条的加急也是挺多的，而且都是成群的活动。好像最近的剥皮也是成群的活动一拉上也都是3、4条、2、3条这样子。泥猛鱼今天捕到的泥猛鱼数量也是比较少，而且也不算大条。今天的鱼货好像也不算多吧。先把这一筐拿去冰箱那边保鲜，然后再继续拉。毕竟天气还是比较炎热的，要先保鲜起来才安全一些。而且网放在海里面的时间也是比较长了，不怕鱼受不了如果鱼中到网的时间比较长的话，鱼估计也是会比较容易腐败。所以拉到一些鱼货的时候，我还是要赶紧把它们拿去冰箱那边保鲜住的好。风怎么感觉越来越大了？明明天气预报也没有说今天晚上的风加大是咋回事哟？不要紧我们加快点速度拉网就行了。然后今天的小剥皮也是比较多，我们多拉一些小剥皮上来其实也是挺不错的。好了，这一筐的数量也是差不多了，可以拿去保鲜了。船越来越摇晃在外海这样的天气还是感觉比较危险的。近海这种天气还问题不大，海的路程比较远所以要加快点速度了。就怕突然拉到一半的网突然来大风，那就不得了了。趁现在风浪还不是很大，就加快点速度就行了。风比较大，所以船也是要加大点马力，要不然连网都很难拉上来的。不过好像这一个网的鱼货也是偏少一些，小剥皮也少，感觉小剥皮的数量也是没有上一次我海的那么多了。再来一条英哥鱼这条英哥鱼倒是挺大条的。这一个网应该也就剩下1/4的渔网而已。这里倒还来了一条八爪鱼但是个头不大，就是这种八爪鱼经常把我的剥皮咬烂掉了。这个季节螃蟹比较少，所以一般出来搞破坏的也都是这些八爪鱼了。毕竟现在也是八爪鱼的旺季很明显，今天晚上的加急就要比小剥皮还要多了。现在的加急一斤应该也有个30、40块钱吧，数量多一些也行。虽然没有小剥皮好卖但是好在它比小剥皮要大条一些。今天上来的泥猛鱼就真的屈指可数了，好像这才是第2条而已吧，也都不大条不过下一个月的泥猛鱼数量就会变得比较多了。这一个网差不多也是接近尾声了但是到目前为止也是没有什么值钱的鱼货过来。虽然上来了一条大货，但是却不怎么值钱。而且最明显的就是风浪有加大的迹象。来了一条火点鱼这条火点鱼看起来也是比较大条一点的，应该也是要1斤出头的。
不过就是活点鱼的价格比较便宜啊，一斤一般都是30几块钱。不过这一条这种规格拿来清蒸也是刚刚好啊。网是已经拉完了，然后这边再来了一条英哥鱼，后面也就没有网了，准备过去拉下一个网了。也给这些鱼货给冲洗一下，然后就拿去冰箱那边保鲜了。收获一般般吧。现在是要过去拉第二个网了。好了，这一个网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吧，下一个网的视频下期再分享给大家看，也谢谢大家观看。我是脑导彪哥，喜欢我视频的也记得给我点点关注哦，谢谢大家。